朋友们，咳嗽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症状，但很多人可能不清楚咳嗽背后的原因。今天我就来给大家讲讲咳嗽的4大原因。第一个原因是呼吸道感染，这就好比我们的呼吸道城门被敌人攻破了，细菌、病毒这些敌人入侵进来，引起了炎症，比如感冒、流感，他们就像一群不速之客，在我们的呼吸道里捣乱，让我们咳嗽不断。这就像家里进了小偷，肯定会闹得鸡犬不宁。第二个原因是过敏，有些人一到特定的季节，或者接触到花粉、灰尘、动物毛发等东西，就会咳嗽。这就像是我们的身体对这些东西过敏了，把它们当成了敌人，启动了防御机制，于是就开始咳嗽。就好比有人对某种食物过敏，吃了就会不舒服一样。第三个原因是气道异物，有时候我们不小心吸入了一些小颗粒，像饭粒、瓜子壳等，这些异物卡在气道里，身体就会通过咳嗽来把它们排出去，这就好比下水道被堵住了，我们得想办法疏通一样。第四个原因是一些疾病引起的，比如哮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等，这些疾病会让我们的气道变得敏感、狭窄，从而导致咳嗽。就像水管变窄了，水流通过的时候就会有异常的声音，咳嗽就是我们身体发出的异常声音。朋友们，了解了咳嗽的这4大原因，以后在咳嗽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多留个心眼，判断一下大概是什么原因引起的。你们有没有因为这些原因咳嗽过呢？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们的经历吧。